小时候放学路上就盼着这一口了。看吃路边摊怎么能不吃炒河粉呢？哒哒！哇塞！我再给他们加点辣椒，加点芝麻，哦呦，撒多了。是不是忘了打招呼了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袁圈圈。今天我们吃炸串儿，好久没吃炸串了，激动！先来整根淀粉肠。不知道是不是儿时的情怀，反正就是对淀粉肠情有独钟。小时候放学路上就盼着这一口了。超级大的鸡排，比我脸还大。我加了这个辣椒面，它是香而不辣，再加上芝麻，好绝！再来一个火龙串。它就是一个长得像烤面筋的淀粉肠。接着来吃这个炸的年糕。我感觉我要嚼一个世纪，还是吃脆脆的东西更舒服。这个小腊肠我买了2根小的，1根大的，不知道有啥区别。好吃，它那种甜滋滋的甜辣香蕉的感觉，我太爱了。这2种肠味道是一样的，就是大小不同而已，都好好吃，巨好吃，大肉串。炸鸡皮，哇，看吃路边摊怎么能不吃炒河粉呢？把河粉跟这个鸡排裹在一起吃。再来一串黑的臭豆腐，你们是喜欢吃白的还是用黑的？烤面筋，试问有谁不喜欢吃烤面筋呢？最后一串啦，这个是炸的菌干，好吃。